水充满力劲，奔放万里，飘荡无定。前路有阻，不减信心，风雨浪荡闲事。红红烈火，光照万世，风雨掠过，一样明亮。燃亮世家，点起爱心，信前头是路径。正不用疑惑，凭着信心，不必退缩，信前头是路径。叔叔，为什么好像不高兴啊？你真的要协助殿下夺回帝位？当然了，太子是我大恩人，就算赴汤蹈火，我也在所不辞。等将来太子登基了，叔叔，你就可以享尽荣华富贵了。荣华富贵如春梦，到头转眼一场空。我要的，是你永远陪着我。叔叔，你这是虚火的表现，要多休息，拿三碗水煎成一碗，服了这药就没事了。谢谢你，大仙。小人家穷。我看病一向都是不收费的。你拿去抓药吧。谢谢大仙。谢谢。别客气。下一位。请把手伸出来，让我把把脉。兄台觉得哪儿不舒服？我没有什么不舒服。那倒不见得，兄台血气旺盛，心绪不宁，烦躁之气填塞了空间，注入丹田，灌行全身，造成寝食不安。恐怕兄台患的是一种心病啊。嘿嘿。皇兄真不愧是黄大仙，不但是医术高明，连心病也逃不过你的慧眼。你，嘿嘿，皇兄，你不认识我了？皇上。皇兄，朕这次是微服出巡，不想张扬，所以皇兄也不必多礼。皇上这次来的目的是？朕这次是特地来拜访皇兄。劳烦皇上余尊降贵来探访在下。黄初平真是罪过。皇兄是朕的恩人，另当别论。当初如果没有皇兄，朕也无缘登上皇位了。朕一直感谢皇兄的帮忙。皇上，当初我只是不希望飞龙太子夺得皇位而残害百姓，我完全无意介入皇位之争。不管怎么说好了，朕这次是想请皇兄畅饮几杯，我想皇兄不至于拒人一千里之外吧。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更何况是九五至尊的皇上呢？恭敬不如从命，请，请。皇兄，敬你一杯。谢皇上。好酒。玉液琼浆也不外如此。这只不过是微不足道的水酒，皇兄真是太容易满足了。容易满足本是养生之道，事事强求只添麻烦呢，皇上。
皇上眉宇之间隐藏忧郁之情，敢问皇上因何事烦躁？朕废寝忘食，无非是为了一个人。飞龙太子。不错，他野心勃勃，想谋夺朕的江山，成为朕的心腹大患。勇者无惧，仁者无敌。只要皇上坚持施仁政，那么百姓自然就万众归心，皇上的江山牢不可破，那要何须担心飞龙太子呢？未必像你所说的那么简单呢。道理就是这么简单，只是知易行难罢了。皇上，皇上，你看看，夕阳西下，真是景色宜人。如果我能够像皇兄那样闲情逸致，欣赏日落就好了。相信皇上这次找在下，并不是为了观赏风景吧？皇上有什么心事，不妨开诚布公地说。实不相瞒，朕这次特地拜访皇兄，是希望皇兄能够随朕回宫，相助一臂之力。皇上身边尽是八斗之才，又何须我这个不懂朝政的郎中呢？皇兄又何必那么谦虚呢？朕实在是很需要皇兄的相助。我只是希望济世救人，从没有想过要在朝为官。皇兄，只要你愿意相助，朕保证你荣华富贵享之不尽。在下过惯了闲云野鹤的生活，荣华富贵对我无疑是镜花水月。请恕在下不能接受皇上的好意。好吧，朕也不想强人所难，但是我有一个请求。如果在下做得到的，一定尽力而为。朕希望皇兄不要支持飞龙太子与朕为敌。哈，飞龙太子心怀不轨，如果让他登上皇位，是非百姓之福，我要岂可助他呢？哈，那朕就放心了。既然皇上心事已了，在下也应该告辞了。哎，请。皇上保重。皇上可要记得施仁政啊，不然的话，到时候黄初平就会为百姓出头了。这位大哥是不是务农啊？是啊。那一定是耕田过于疲劳，有轻微的中暑。啊，那怎么办呢？非常简单，你别紧张。那，你吃了这一粒药丸，很快就会没事了。哎，谢谢你，大仙。不用谢。黄大哥，这次糟了，赌场出事了。怎么样？我们再赌一局，就以这间赌场作为赌注。如果我们赢了，这间赌场就应该归我们湘西三赌赖氏兄弟所有。哎，三位，对不起啊，我没这个权利，我不能做主啊。那就让我来做主好了。咦，小姐，原来是你啊，我们也算有缘分呢。又是你们呢，你们这不是存心来捣乱吗？哎，怎么可以这么说呢？赌场本来是开门做生意的嘛，我们三兄弟进来赌钱，不是输就是赢嘛。如果你们招架不敢的话，那大可以关门呢。别跟他啰嗦了，我们就赌这间赌场，你受不受？正像这位小兄弟说的，我们打开门是做生意的，年有不受之理呢。说说。慢点啊。小姐，又是我们赢了。好，愿赌服输，这间赌场就是你们的了。小姐，那什么？哎，你们还有一次机会可以赢回这间赌场。
什么机会？久仰昭家，昭老大开赌做庄以来，从来没有败过。咱们湘西三赌也是逢赌必胜，所以咱们想赌他一局。说得对，如果昭老大赏脸出来跟我们赌一局，说不定还可以赢回这间赌场呢。对呀，如果有胆量应战的话，明天黄昏在这里决一胜负。嗯，请请请。那三个鼠辈啊，不是你的对手啊，爹，你一定会赢的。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。俗话说，不是猛龙不过江啊。我对这场决战啊，应该好好的考虑考虑啊。哎呀，你还考虑什么呢？明天那就东山复出，如果你不愿意应战的话呢，他们就会说你浪得虚名，背后讥笑你了。哎呀，你少说废话，让我现在安静一下，想一想。哎，你就出去，哎，我出去。你没有信心取胜啊？爹，这也难怪你。当年你凭了一双手，赌遍大江南北，大小赌馆都被你通吃。哎，现在你收山十几年了，双手怎么比得上想当年呢？是不是啊？爹，你不了解情况啊。如果明天我迎战湘西三赌，万一我输了回来，那你说这，那就无地自容了，影响了昭家的声誉，是不是啊？你一定要记着，你是坐庄，他们三个是赌客。庄不敢受助，就没有资格坐庄了。也就是说，你不接受挑战，就已经失败了。关于你明天是不是要决战，我不参加意见。我只是想跟你说几句话。你想说什么呢，爹？你爹当年凭了一双手，赌遍天下无敌手。我只输给一个人。这个人就是你啊。爹怎么到现在还没来呢？是啊，看来这次昭老大真是不敢出来跟我们湘西三赌较量啊。哼，就凭你们三个无名小辈，还值得我爹出手教训你们？哼，昭老大根本名过其实，没胆子来应战。无胆应战，又怎么能够在京城开了72间赌场啊？爹，赵老大收山多年，这次再显身手，我们三兄弟实在是荣幸啊。嗯，我女儿曾经告诉我，说你们赌术非常精明，想跟老夫较量较量，你们想怎么赌法？嗯。就赌这间赌场，再加上10万两黄金。哇，如果是你输的话，除了要赔10万两黄金之外，还要把你的千金赔给我们做丫头。什么？拿我做赌注？混蛋！湘西三赌，赌遍大江南北，毫无对手。而且你们三兄弟，三位一体，心意相通。十多年了，我都没有遇过高强的对手啊！这次难得和各位相会，我怎么会不赌啊？爹，你别怕。怎么样？胆？胆啊？嗯。谢谢赵老大。
承让承让。喂，人我现在要先带走，10万两黄金改天再来取。喂，你来拉扯扯干什么？哎，你不会后悔吧？哎，慢着慢着。哎，怎么招架输了想用武力啊？我也想跟三位赌一场。哎，黄大哥，不行啊，你从来都不会赌的。怎么，三位不敢跟我赌？那我们赌什么呢？如果我们赌输的话，我把京城72间赌场通通送给你们湘西三赌。哇，不行啊爹，哎，黄大哥一定会输的。如果我这一局输掉了，叫我怎么样再在京城里立足啊？嗯，那么如果我们输了呢？啊，如果你们输了，今后就要追随招老大，招老大就是你们的主人。好，那么由你们坐庄啊，还是我们坐庄呢？当然还是由我们坐庄了。好，那你先来。来，请。慢点，我想跟你们赌个新鲜的。嗯，怎么赌？明天早上在东城门见。嗯。黄楚平，你想怎么赌啊？嘿嘿，你们不要故弄玄虚了。赌法非常简单，从城门开到城门关，出入的人数，你说是双还是单？嘿嘿，这叫什么赌法啊？对了，这玩意靠运气嘛，我们不赌。这赌嘛，本来就是靠运气。你这么说就是怕输了，找借口是不是啊？不错啊，双方根本是靠猜，这样赌法很公平啊。好，我们赌。好极了，仍然由我们坐庄，你们是要双还是单？单。那好吧，我们就要双。135个人了，接着点呢。是，黄大哥，有没有把握？没有。这次的赌注是我们招家的全部家产呢，你现在说没有把握？真的，我真的没把握。乖女儿，你别吵他，他有分数的。张老大，谢谢你这么信任我。好像一定赢似的。哼，黄楚平，看来这场赌局很快就要揭晓了。请问现在一共有多少位了？673个。哼，现在城门就快要关了，我相信呢，再没有什么人进城了。如果没有人进城的话，这一局啊，你们就输定了。什么呀？现在城门还没关呢。两位大哥，这么早关门了？不还说早呢，已经晚了。黄大哥，天意如此，夫复何言？哎，大哥，你看，哎呀，幸亏赶上进城了。大哥，你这是我们的救命恩人呐！你神经病啊你！674，哎，我们赢了。是啊，
喂，你们三个还不赶快拜见你们的主人？哎，不知道搞什么鬼，算了，别理他们，关门啊。两位大哥，城门已经关了，不可能再开了。哎，是啊，城门关了，不能再来了。两位兵大哥，我要入城找大夫，麻烦你开开门。但是，求求你们做做好事，开开门吧。黄大哥，不许开。哎，有言在先，任何人不得阻拦呢。黄大哥，天意，天意，开开门呐。哎，让他进去好了。谢谢两位兵大哥。大婶儿啊，你怎么早不来迟不来，偏偏这个时候才来呢？我听说京城有位黄大仙医术高明，所以特地来找他。黄初平，不是上天要你算，而是你自己为自己算。原来你就是黄大仙，求求你替小妇人诊治。哎呀，黄大仙不会替你治病了，他就快让你给害死了。赵老大，听说黄初平无能，害你输了72间赌场。哎，不关你的事，要怪怪我们自己的运气不好。事到如今也没有办法，来，我先给你把脉。赵老大，你也应该履行诺言了吧？嗯，好，我把72间赌场的契约通通交给你们。嗯，从此我们赵家在京城消失。爹，好，谢谢你，赵老大，谢了，谢了。领。哎，三位，请留步。嗯，好嘞。黄秋平，你不是后悔了吧？我现在要告诉三位，这一局是你们输了。人数是675人，明明是开单数，我们怎么会输呢？非也。如果是675人，当然是三位赢了。但是现在是676人，是双数，应该是我们赢。哼！黄初平，人数已经成定局，你到哪儿找一个人来？你不要强词夺理。哎。因为最后入城的是2个人，应该是我们赢。哎，明明是一个人，怎么会是双数呢？啊，还有一个在他的肚子里面，根据脉象显示，这位大嫂已经有3个月的身孕了。是啊，这个之前我请大夫看过，他都说我有3个月身孕了。3个月的身孕已经成人，所以人数应该是双才对。我不信。怎么不信啊？不信你就另请大夫诊断呢。唉，天意如此，夫妇何言？湘西三赌从此任由主人差遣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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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果然是真英雄！哎，以后我们大家都是一家人了，不分彼此啊！谢谢主人。黄大哥，纪天骄，是不是打搅你了？没有，我也正要找人聊天呢。黄大哥，嗯，你今天这场赌局赢得那么精彩，你怎么不高兴呢？今天这场不是赌局，而是骗局。骗局？最后进城的那个妇人，你知道吗？是我安排的，而且我早已经给他诊断，知道他有身孕。哦，所以无论是要单还是要双，你是稳操胜券的。要是你要单的话呢，根本就不会说是他怀有身孕。我竟然用这种伎俩来欺骗湘西三赌，真是问心有愧。对了，指天骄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这么做吗？我知道，因为湘西三赌还很年轻，他们经得起失败，可是我爹这次不能输，不然就永无翻身之日了，甚至于
你很聪明，一下就被你猜中。黄大哥，我真不知道怎么样感谢你。你不用谢我，其实这也是为了我自己。为你自己？是的，湘西三堵论机智和谋略都有过人之处，如果我们能够争取他们相助，不管飞龙太子有什么企图，我们的实力也会雄厚得多。嗯，啊，你说这次飞龙太子会出什么奸计呢？那就不得而知了。但是我知道，京城将出现一场翻云覆雨的大变化。终于练成了七煞奇毒，恭喜主人神功大成！哼，我练成了七煞奇毒，这是看还有谁敢阻挡我夺回帝位。但是黄大仙已经在京城出现，深得百姓民心，人人都称他为活神仙呐。好，他在这里更好，免得我苦苦找他。这次我叫他这个活神仙死无葬身之地。主人，你打算怎么做？岳峰，替我准备一份礼物，我要送给国师。是。国师，我早已经说过，赵家财凶势大，要没收他的财产是谈何容易。哦，说没收就没收，当然是行不通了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先让赵家蒙上一条罪名，皇上就有借口把他们满门抄斩。赵家的财富就是皇上的囊中之物了。但是无缘无故怎么可以让赵家蒙上罪名呢？哦，皇上，微臣已经想到了一个良策。那如今京中所有的布匹裁剪的生意都是由赵家一手独揽，我们大可以利用他这一点，稍施妙计，入之以罪就成了。嗯，但是贩卖丝绸布匹并没有犯皇法呀。皇上，那你大可以说马上要出兵漠北剿灭外寇。漠北乃是严寒地带，军事需要御寒的军衣嘛。那皇上就接着下令要赵家在十天之内制造大批的军衣，而且一定要羊毛甲里呀。哦，叫赵家缝制御寒军衣就可以把他们定罪了吗？皇上，你是有所不知啊，微臣已经调查得清楚，如今京中的羊只都是属于幼羊，而且要从外地赶运羊群来京至少要半个月。如果皇上要赵家缝制的军衣是大批的话，那么限期之内他们是绝不可以完成使命的。如果在限期之内不能够完成使命，那就是欺君了。启禀皇上，欺君之罪罪该问斩啊。国师，你的确是妙计。恭喜皇上，又可以铲除一个心腹大患了。从今以后我们大家是自己人了，要同心协力。承蒙主人错爱，我们三兄弟定当誓死效忠，报答主人的知遇之恩。啊，好好，干干干干，来来来，干杯。启禀老爷，圣旨到。啊，圣旨到。赵才贵接旨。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漠北藩邦作乱日益猖獗，朕今日出兵漠北平定叛乱，
而漠北乃严寒之地，十万雄师急需御寒衣物，我家存亡匹夫有责，故朕特下旨传令招财贵于十日之内赶至十万件羊毛甲里之军衣，以应所需。如未能于十日之内完成，以欺君之罪处理，全家抄斩。钦此。领旨。赵才贵，圣旨你都听清楚了吗？罪犯欺君，全家抄斩，我听得很清楚。哼，好，那你还不赶快叫人赶制军衣，十日之期很快就到期啊。这是我们赵家之事，不用麻烦郭师费心。哼，好，十天之后看你们还有没有那么神气啊。爹，怎么办呢？国师这个老奸巨猾，想借此奸计危害我们周家。爹，我算过了，要做这一批有羊毛甲里的战衣啊，所需要的羊毛大概是50000斤呢、啊。我们整个京城所有的店铺加在一起，也不过是20000斤左右。要是到外地去买的话，根本就来不及了。你快点想办法吧。哎呀。可那上天还不想亡我们周家，我们啊也算有点运气，爹。哎，有点运气。乖女儿，你已经忘了去年替朝廷观察天下的那个李大人跟我们说什么？他说今年京城天气巨变，冬天会极度寒冷啊。嗯，对了，如果叫你做生意，你会怎么样做？我当然是要买大量的羊毛喽。说得对，所以我们仓库里头有30000多斤羊毛，再加上其他店铺的存货，我们就可以应付得绰绰有余喽。怪不得你胸有成竹呢。想灭我们抄家，没那么容易。国师大人，湘西三堵赖氏兄弟光临寒舍，真是不胜荣幸。国师是当朝一品大官，我们兄弟两人岂有资格被国师深情款待？哎，对了，湘西三堵怎么只有两个人呢？老三说与国师大人素不相识，而且他又不惯与官场中人来往，所以不是问题啊。难得两位大驾光临，老夫已经很高兴了。国师大人，我们一介平民实在是不敢当啊。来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但是非常可惜啊，湘西三堵竟沦为周家的奴仆，真是既可惜又可叹呢。公子可能有点误会，周老大对待我们兄弟三人就像自己人一样，并没有当奴仆看待呀。是的。当你们的面当然不说实话了。那我们京城所有的人有谁不知道那个赵老大大言不惭？他说湘西三堵赖氏兄弟也不外是酒囊饭袋啊。你们有机会做他的奴仆已经算是你们的万幸了。他真的这么说吗？我去找他。两位，就算你们现在马上去问他，他一定会否认的。其实以你们兄弟的才智武功，应该在朝廷为官，担当一些重任嘛。何必要寄人篱下呢？我们兄弟早有此意，不知可否代为安排呢？这一点是绝对不成问题的。不过老夫有点事，想请两位帮个忙。什么事啊？非常简单，那。这件事似乎……两位，对你们来说是轻而易举的。第一，你们可以出一口气；第二，可以作为觐见皇上的见面礼。所谓一举两得，又何乐而不为呢？好，为报国师知遇之恩，我们马上去办。好。你们成功之日，就是在朝为官之时。但是你们老三呢？公子你可以放心，我们会妥善安排的。那老夫就等你们的好消息了。
好，来，大家干杯！来，干杯，干杯，干杯！请，来，干杯，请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哎呀，我今天喝的太多了，我不能再喝了。哎，别别别别别！今天这么高兴，这不醉乌龟。哎，对对，再喝，那就喝喝喝喝。哎，老大，老二，虽然说找老大的也把我们当自己人，但是我们也要做点成绩给他看才对嘛。我们不要再喝这么多酒了。什么？招老大当我们是自己人？他简直是……老二，你牢骚太多了。哎，他酒喝的太多，在这胡说八道。别别别别理他。来，我们喝，我们喝，来来喝酒，来来来，喝喝喝，再来一杯。来，江哥，江哥，好，我喝完了就算了啊。好好好，来喝，来干，干杯。什么事？老爷，羊毛裤着火了，羊毛全都烧光了。啊！阿豹啊，看来这次我们要向皇上照实禀告羊毛仓库失火的事，希望皇上延长期限呢。没有用的，爹，皇上要我们赶制羊毛军服，主要是想借此嫁祸于我们周家。现在我们羊毛仓库起火，正中他的下怀啊。哎，爹，我们可以出重赏向民间收集羊毛啊。你真是傻呀，所有羊毛都在我们周家，民间哪还有羊毛呢？哎呀，周老爷，我们也不能坐以待毙啊。哎，我们得想想办法，看什么地方有羊毛，不能够叫羊身毛出来呀。羊毛不一定要生出来。黄大哥，你有办法？办法就在老百姓那儿。哎呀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这么多的钱呢、啊！哎呦，发财了！来来，高价收购毛衣啊！不管是多少羊毛衣物，一律高价收购啊！来，加油，赶快拿出来啊！好，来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太快了，我慢慢来。好，这么多呀、啊！来，快来，快来啊！这个高价收购，高价收购，家里有多少全拿来哈！哎，高价收购，多多益善，哎，该多少都拿来，哎，啊！来来来，不管新毛旧毛，只要是羊毛就是钱呐！高价收购啊！快来来呀、啊！岂有此理！黄大仙竟然以高价向老百姓收购羊毛，继续下去，迟早给他收购齐了。哎。说起来是老夫失策，想不到他有这么一招。爹，难道我们拿他没办法？哼，乖儿子，那也不见得。爹，难道你有什么好办法可以治他们？只要你爹向皇上禀告，请皇上发一张皇榜，宣布羊毛为战争物资，绝对不许老百姓私自买卖。还有啊，违令者斩。老夫就不相信，到时候还有人敢把羊毛再卖给赵家。爹，这招果然高明啊！小姐呀、啊，朝廷出了皇榜啊，任何人都不许私自买卖羊毛，否则一律处斩呐、啊。一到皇榜，就吓得老百姓不敢把羊毛卖给我们了。现在连天都帮不了我们，我想不会有人来卖羊毛了。走吧。黄大仙，大仙呢？大仙呢？大仙呢？大仙，大仙，大仙，你们，我们特地把羊毛拿给你的。不行，你们的羊毛我们不能收啊。为什么？不行，如果你们把羊毛卖给我们，就是违反了圣旨，会招杀身之祸的。我们不能要你们的羊毛。大仙，你弄错了，
这些羊毛我们不是来卖给你的，我们是特地来送给你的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送给你的，送给我的。奔放万里，飘荡无定，前路有阻，不敢信心。